Radio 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一张七十年前的八路军借条，兑现的不仅仅是八万元，更是一种承诺。日战争是一场艰苦卓绝的正义之战，纵然打了整整14年，我们依然以坚定的信念和顽强的斗志赶走了日本侵略者。众所周知，抗战时期我们八路军条件艰苦，他们一心为百姓谋福利，却从不拿群众一针一线。由于八路军战士为老百姓无私付出，很多百姓也是感动不已。他们经常帮助战士们，把抗日战士当成自己亲人一样。不过八路军始终坚持自己的原则，哪怕真正需要物资粮食，也会坚持打上一张借条以作凭证。有时候这些借条由于时间太长或者各方面原因已经丢失，但只要有人拿出当年借条找政府兑换，都为这些爱国人士进行了等价兑换。比如1985年一位叫做郭建英的人拿着抗战时期的借条找到政府，政府非常重视，经过一番预估后为他兑现了8万元人民币，还有一张是贺龙达给周濂持的一张借条，上面字迹清晰可见，并且盖有贺龙的印章。70多年后，周濂持的后人才拿出这张借条，有关单位确定了借条的真实性后，也为周家人兑换了一定的现金。不拿群众一针一线，不仅仅是口号，更是一种承诺。1941年八路军曾向周磨旦借了100多斤粮食，虽然当时打了借条，但多年后借条已经找不到了，本以为此事就此作罢。后来娄凡县普查当地革命遗址，不经意间发现了抗战时期的公粮簿，上面记载的非常清楚，借谁家粮食谁家马匹一清二楚。于是当地派人走村串户寻找借条涉及的家人，找到周磨旦的后人，当地政府送上了米面和食用油，并且奉上了2000元现金。周家人对此激动地表示感谢，没想到事情都过去70多年了，国家还惦记我们。这正是浓浓于水情，借条兑现的不仅仅是物质，更是一种永恒的承诺。微信公众号 SHULISHI666， 今日说史带你领略历史魅力。